该打了吗？就是这两天吗？这个焦点的情势，我们看到，在38度线那边呢，还是很多的大陆观光客，好像没在怕，没什么大感觉，是习惯了吗？连线特派林嘉璇来自第一手的报道，嘉璇。而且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位于南韩的林津阁的瞭望台。那么林津阁的瞭望台这个地方有一个最重要的意义，就是透过这里的瞭望台的望远镜，在晴天的时候是可以看到北韩的松岳山，可以说是在38度线警戒区外，距离北韩最近的地方了。那么虽然现在南北韩的情势相当紧张，但是今天仍然聚集了大批来自大陆的观光客。对，那你们还要再待几天呢？还有几天吧，两天。不是要退团吗？没有，他们说不会的。如果要紧张了，他们会妥善处理的。没什么感觉，没什么感觉吗？对。本来导游说来这边有没有很担心？因为这里是边界。没有，导游就习惯了。习惯了，可以说，经常会有人说。那么我们听到了很多观光客表示说，虽然现在呢好像北韩一直呛瞎说要在今明两天来发动决战，但事实上呢，他们很多人都觉得已经听习惯了，一点也不担心，更没有所谓的退团打算。所以呢，对于南韩这边的外国观光客来说，其实现在南北韩的情势似乎并不是那么的重要。以上是来自南韩的现场观察，主播